呢個湯做法簡單，鮮甜美味，含有豐富嘅鈣質同埋膳食纖維，幫助消化、降血脂、降血壓，十分有益。400g 白蘿蔔去皮，切半寸塊。30g 乾冬菇浸軟去蒂，然後洗淨，每個切開4份。250g 長紹菜切絲，大火熱鍋以下1湯匙油，油熱15g 薑絲煎香20秒。1湯匙蝦皮，40g 小魚乾，大火煎1分鐘。1000cc 滾水，浸軟嘅冬菇塊，乾重量30g。400g 蘿蔔塊，大火煮5分鐘。蓋好，轉細火煮30分鐘。1茶匙鹽，攪勻。250g 紹菜絲，蓋好，煮多15分鐘，就做起啦！攪動一下便可上桌。